开局整场也平锅罗渣，这一把实验室说实话有点窝囊，我被打被炸还得挨骂，我都不知道我做错什么了。但是好在最后很解气啊。开局我收完红卡之后，就到办公室这边听一下情况。我、哦，我、哦、有鸡哥。前面跑的这个是玩家，而且脚步声很重，应该是黑卡的玩家出来的，看一下能不能给他炸掉。医疗防守吧，啊，还是。打我的是鸡哥，跑里去了，往里跑了，蓝卡跑了，往蓝卡跑了。不是你有大病是吧？啊，你是不是有大病啊？我操！坏了，目前有点麻烦，人没找着的话还被鸡哥揍了一顿，身上没药，只能去蓝卡那边找了。他身上背了个大把，我想把他弄死，但是现在先不急，先把我的流血先给治了。目前流血有点麻烦，肥皂。首要任务不是打架了，他被我吓跑了，打砸了。哦，血房，地下，骨折板，嗯。不对，你不想拉电梯是你吧，兄弟，你敢拉电梯我就崩你，我跟你讲，我直接跟你拼了，套你猴子，你跟真敢拉电梯，来，你过侧。啊？他在这里不动。啪。说实话，当时自己也懵了，本来想着直接跟他斗搏战的，结果随便甩了一颗雷就把他炸死了。但可惜这个人包里没什么贡品。挂甲。哦，这个人是打完架的，包里他妈什么东西？妈东西！这头你都带，就只能出去搜刮一下地皮了。勾四勾九勾四啊！我爆九的了，拿个爆。好，正片开始啊！我的包打架之前丢停车场，就想回去拿一下。右边怎么动静啊？右边。有，有。我来大费局呢，你来干嘛的？干嘛？小莫，你跑了、啊？开麦你还炸我？兄弟，这次没完，兄弟。说实话有点搞笑啊，你单个老六干了我两下，还问我是来干嘛的，然后都开麦交流了，你还又来炸我？好呀好呀，这游戏被你玩透了。既然你喜欢大老鼠，那我就逮你一把。有个条形东西，那是人吗？你敢拉闸？听到这个老鼠在机库那边拉闸，直接过去逮他，直接给你来一波急速追杀。听他说他打鸡哥，但是机库里好像没刷。那么红卡肯定是不会去了，唯一的可能就是多黑卡去地下水房拉闸。听到你了。好，他那么久没得走了，能死了。回家了。老鼠跑进通道，没脚步声了。没事，那手表炸一下就有了。直接一个，哇！
触及。嗯，搞笑，好话有话不会好好说、哦。哼，他妈我不过分，直接没。你多大呀，孩子？啊，你多大呀？我跑到上面被我从黄卡跑到停车场，莫名其妙被你抽了两枪。你抽我两枪之后抛我个雷问我要干嘛啊？你先抽我两枪的，你就这本事。说实话我不清楚这个兄弟到底在想什么呀，拖不到炸不死就直接过来骂了，难怪观众都在说输不起就别玩。不知道你们对这事怎么看，因为我真的是打个游戏，我他妈挨揍挨炸还得挨骂，啥玩意儿。